中国经济的中长期肯定没有问题的，我们的这个是吧？我们的这种企业的那种竞争是吧？竞争力好，我认为呢，都是对于我们的中长期呢都是非常利好。我们看到2024年哈，第3季度、第4季度已经开始比较平稳了，然后呢，我是在2025年，我认为也是一个比较稳定这样的一个中枢的增长。我认为呢，中国仍然是一个，我认为从这个市场的规模跟市场的增长来讲，还是全球里面的一个比较，对于他们来讲比较有吸引力的这样的地方。